和亡国逆贼暗中勾结，不是为了谋逆，还能为什么？哪来的什么亡国逆贼？你这就是想构陷人家。你一面之词，谁会信？所以说呀，做人做事还是要小心一些，谨慎一些，免得做了灭门的棋子，自己还浑然不知。胡言乱语，就是想乱我分寸。信不信随你。好了，我说完了，走了。等等，樊姑娘呢？关在女囚啊，难不成跟你关一块儿啊？这事儿是我利用了她，和她一点关系没有。晚了，她已经被你牵连了。许凤年，徐凤年，我知道你心中有大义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可能是偏激？我还不知道你的名字。算了，不重要了。不可能，他就是为了吓我。许凤年，许凤年，许凤年。你怎么还在一楼啊？看书啊。但这一楼都是入门武学，你怎么用不上？要成为天下第一，就要从根本中读烂忠诚。那你加油，我找人了。你问云干好没睡觉呢？我不找他，我上去见我师傅。你不是说刺杀后您未解开前，没脸见他？解开了。你知道是谁要刺杀你了？我知道是谁在背后谋划这一切，但他的目的不是为了杀我。3次刺杀虽然都发生在灵州，但他想要的结果在千里之外。回头我跟你细说。不必说了，与武学无关的，我也不感兴趣。走了。师傅，我回来了。啊！刺杀你解开了？是。是何人谋划？青州靖安王赵恒。说详细点。第一轮刺杀，楚国残兵集结，我相信这背后一定有靖安王背后推动。第二轮刺杀，于右威是楚国剑士之女，把亡国复仇的戏份做足。消灭仇，我不杀你杀谁？于右威就是被赵恒养在手里，等的就是今天。林探花是第3轮刺杀，也是最重要的一个。他要杀我，是真的相信北凉误国，但这一切也少不了靖安王赵恒的暗中推动。证据？不会有证据，甚至林探花自己也不会知道。他想要杀我，是受了靖安王潜移默化的影响。不会的。
并无人指使。林探花一出手，所有人都会认为是林家与楚国老兵联手，这性质变成了谋逆，所以林家完了。那靖安王赵恒推动这一切，又是为了什么呢？青州是防范我北凉的重镇，靖安王赵恒坐镇青州以供水师，也算是掐住了北凉的咽喉。但靖安王毕竟争过皇位，京城对他不放心，所以青州财权一直是河东林家所掌控。三轮刺杀之后，林家陷入谋逆漩涡，无力回天。从此之后，林家败亡，青州大权只剩靖安王一人独掌，再也无人与其抗衡。他布置这一切，不是为了杀我，而是为了彻底控制青州。连环杀招，真正布局却在盘外。千里因果，无迹可去。靖安王赵恒，好可怕的气势！如果你真的被杀了呢？我若身死，北凉必乱，对青州有益无害。靖安王这盘棋下的是5胜5败。这局棋，你还没有真正看透。你是谁？我乃谢国之贼。你看，我都站在你面前了，你都不认得。徐骁啊，哎，其实你这个人啊，我心里还是有些欣赏的。想劝降我，徐骁老二，想让我林某屈身实在，只能是在你的梦。你如此的大义凛然，我都不好意思欺瞒你下去了。想说什么？进来吧。林哥哥，发供呀！石骁，此事与他无关。林哥哥，他们把你放了。是我骗了你，你打我，骂我，都是理所应当。不愿。大家都是做戏，我演的好不好？姓林吧，你以为我和你这是偶遇吗？你在离开林家的时候，我已经让他在路上等着你了。为什么？这一马刺杀进入了第3轮啊，在关键的时候，我一定要让他推你一把。那第二就是我那个儿子非要搞清楚这青鸟是什么样的身份，所以说他
一定要刺出去。你说我这当爹的容易吗？啊，儿子想要什么，我必须得想方设法的让他得到，说是不是？还有，由我作证，你们林家和蜀国一面联手的事，这就算作实了，一点翻盘的机会。局长，选你个狗贼！哎，局意不完，给你个交代，也算是对你心中这份大义的敬重啊。朱修，尚书国，传信给王林泉，就说林家已经彻底完了，一定要让他一步步的毁掉林家的命脉。赵恒不是一直想灭了林家，独霸青州吗？好，我们帮他一把。可惜燕王并不知道，虽然凌霄倒了，可帮他接管新州财权的心腹，其实是早就藏在他身边的北凉武生。这局棋下的愉快，去吧。这整件事啊，我还真要谢谢你啊。叫林氏，算了。想灭了林家，独霸青州吗？你们林家和蜀国一面联手的事，这就算作实了，一点翻盘的机会。局长，选你个狗贼！哎，局意不完，给你个交代，也算是对你心中这份大义的敬重。朱修，尚书国，传信给王林泉，就说林家已经彻底完了，一定要让他一步步的毁掉林家的命脉。赵恒不是一直想灭了林家，独霸青州吗？好，我们帮他一把。可惜燕王并不知道，虽然凌霄倒了，可帮他接管新州财权的心腹，其实是早就藏在他身边的北凉武生。这局棋下的愉快，去吧。这整件事啊，我还真要谢谢你啊。叫林，算了，不懂了。您是说这局棋，徐骁早有应对？不仅如此，难道还有更深一层？你要时刻记住，你要看的不仅仅是棋局，还要看棋手藏于心底的谋划。王府最深处那层地牢，你应该知道。我知道，下去看看。
能需要徐骁的手令，我下不去。有这个就行。您到底让我下去看什么？还能看什么呀？当然是人，你认识的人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是什么会忘？是您下的令。把这悖逆之主给我押入大牢。可我已经把你放开了。世子怕是记错了吧？宁峨眉这人挺实在的，你找个理由把他给放了。你认识林探花吗？谁？你不认识。林家刺杀跟你没关系。于有为刺杀是你策划的。世子想要杀我，尽管动手便是，何必再造假我？于有为也和你没关系。难道是明州城外？不对，楚人刺杀那4百是朱辉你主动的。3次刺杀都跟你没关系，你为什么不在这儿？还是在地牢的最后一层？你也说。再挖深一点。行，你先下去。早定有事儿。宁峨眉为何还关在地牢里？我不方便知道。其实早晚你也会知道，不跟你说呢，只是不想让你为难。大事。你知道咱们北凉最大的敌人在哪？雷芒，那算不上。京城。皇室宗亲确实对我们北凉有所忌惮，但不管怎样，那也算是个外地。你的意思是，北凉最大的敌人在内部？没错，北凉铁骑天下无双，要想毁掉北凉的根基，只能从内部着手。宁峨眉跟外敌联手，没有，他要举反旗，但忠心耿耿。那你为什么关他呀？这是你弟弟呀。你说什么？雷芒，那算不上。京城。皇室宗亲确实对我们北凉有所忌惮，但不管怎样，那也算是个外地。你的意思是，北凉最大的敌人在内部？没错，北凉铁骑天下无双，要想毁掉北凉的根基，只能从内部着手。宁峨眉跟外敌联手，没有，他要举反旗，但忠心耿耿。那你为什么关他呀？这是你弟弟呀。你说什么？
是好事吗？甚至有人支持他接受兵权，执掌北凉。宁峨眉就是其中之一。所以你要亲手杀了他，稳定军心。就为了这个就要杀他？不是他们让你弟弟要接替你的位子，就交给他有什么不好？我也没想要啊。你知道他们为什么要支持你弟弟？武当自己不是说了吗？黄门儿天生神力，但他的心智如同孩子一般，皇室禁区，外敌不绝。你让你弟弟怎么接受这一局面？哎，支持他的人不知道这一点吗？我们为什么要选黄婉儿？就是因为他心性天真，容易被掌控。如果你弟弟接手了北凉，他一定会成为那些野心家的棋子。到那一日，咱们徐家便万劫不复。宁峨眉不像是如此心机之人。他当然没有想过要控制你弟弟，他只不过是对黄蛮儿佩服而已。像他这样的军中之人，就是被那些人推到明面上的棋子。那背后真正想借此机会掌控北凉的人到底是谁？还得查，不急。你先把宁峨眉给杀了，也算是给他们敲一个警钟。杀宁峨眉总需要一个罪名，刺杀北凉世子了。空口白话，无凭无据，谁会信？如此杀宁峨眉，只会军心大乱。别说不凭不据。你还记得第一轮刺杀是有人把你的画像送到贼人的手里？画像的事定会给你个交代。勾结外敌，其罪当诛。那画像真的是宁峨眉送出去的吗？是不是他？我能不说。画像到底是谁给说的？画像是你给他们的？你看，哎，你看是不是？我挑了一幅最像的啊！靖安王策划此杀是为了青州财权，而你将计就计是为了铲除异己。宁峨眉军中也有人吗？只要坐实了他通敌的罪状，才可杀人，哪怕他是无辜的。北凉不能乱，只有杀了他，才能平定军心。北凉不能乱，这话说的跟陈之豹一样，这事儿他也知道吧？你才是世子，我们做这一切，全都是为了你。我不会杀你。少年，你姓徐，守护北凉是你生下来肩上就要挑的责任。为了北凉滥杀无辜也无所谓了。我不会杀宁峨眉。好，不杀也可以。哎呀，还有第二个选择。如果黄蛮儿不在了，这争权之说自然也就烟消云散了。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我不是那意思，虎毒还不食子呢。那什么叫不在？让黄蛮儿离开北凉。够了，要么杀了宁峨眉，惩戒军中野心；要么送走黄蛮儿，釜底抽薪。你总得选一样。我一样都不选。北凉占据3州之地，统领35万铁骑，要守住这么大的基业，你
了，这基业我根本就没想要。那北凉今后怎么办？我都说陈师棒才是小人徒嘛，众望所归啊！我说的很清楚了，黄蛮儿不许走，宁峨眉不能杀，就这样吧。书接上回，这徐凤年啊，真可是本命年。归府不过数日，遭遇3次刺杀。先有楚国残兵劫路围杀，再有于右威见藏杀，后有人探花无心刺杀。3进杀后，招招回还，杀手近在眼前，一者却在千里之外。徐凤年抽丝剥茧，一举见主，乃是靖安王赵恒布下的稳胜之计。刺杀若成，除徐骁长子，乱北凉而立青州；刺杀不成，亦可假借徐骁之手，除掉人家。青州兵马财权尽皆入手。怎料局外有局，天外有天，徐骁早已布好的案子，接掌青州财权，靖安王深图两算，最终棋差一招。鸟时刻记。正如李义山所说，你要看的不仅仅是棋局，还要看棋手藏于心底的谋划。天地无棋盘，世人无黑白分，雪中世界的棋局对弈，对的是智计，对的是人心，胜败生死，复盘再来。欲观后日对局，且看下回分解。干嘛？我是来告别的。告别？我会武，却一直瞒着世子，是我行事鬼祟。从今往后，不敢再留在世子身边了。徐骁让你保护我，青鸟欺瞒世子，罪不容恕。他在我身家到底藏了多少人？罗罗4名4士，甲乙丙丁，我是丙。其余3人是谁？我们各自独立行事，不知其余3人是谁。这是要我慢慢猜喽？不过王爷说过，乙和丁已经为世子战死了。真死了2个，可我连他们名字都不知道。还有一个甲，难道是胡叔？我不知道。我今天心情不好，这就算惩罚了。院里那么多事儿，别老想着跑，进屋干活。等等。你记住，从现在起，你的身份就不再是死士，只是牙丸，明白了吗？手感不错，去吧。
世子对你不错嘛，我还以为你铁定被赶走了呢。从今以后，我不是死士了，我是世子院里的丫鬟，青雅。那么你呢？你为什么会出现在世子身边？你真正的身份到底是什么？你猜呀、没事儿，就是闲来无事，想找个人说说话。哦，青鸟这个丫头，其实是我爹安排在我身边的死士。他跟我说，我身边一共有4个死士，已经死了2个，还剩最后1个，藏在我身边。哦，你会不会武功？会啊，那你就是藏在我身边的最后一个死士。我不是。哇，加，确实不像。你会武功？会的。那你武功有多高？差不多这么高。那你每次马尾追我，你跑得比我还快啊！我武功这么高，我不能轻易出手，这很容易出人命的。吹吧你就！我就不应该猜你是死士。哪家高手像你这种同伴，偷一只鸡，惹得半村人出来追你？老黄，徐家让我做个选择，要么杀了命文飞，要么把黄马儿送出北凉。看呀，军中有人指使黄马儿接上北凉。事情大概就是这样，连我都想不到，徐骁要把黄马儿送到哪儿去。我大概能够猜到要把小王给送到哪儿去。你知道？送到哪儿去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少爷您是不是不愿意小王给离开？我当然不愿意了。可是我不愿意有什么用啊？大姐、二姐走的时候，我也不愿意，最后还不是都走了。我就是个名不副实的世子。少爷，我这几天啊，一直在想，我们这游历3年经过的事情。老黄是没用，但是也想能够帮到少爷。
有这心就够了。上面知道徒弟，快点拿